万物复苏，花儿为你盛开，爱心透明为你留白，乌云不会是这一刻突然觉得好熟悉，像昨天今天同时在放映。烛光的河落开了，终于我能分头走，没有在我的身边，万物复苏，花儿为你盛开，爱心透明为你留白，乌云不会是。可是爸爸并没有说因为钱难赚就不挣了，妈妈并没有觉得孩子不听话就不要了，所以我们也没有资格说累就不够。我们的心就像两个电极，彼此相撞，产生孤立反应，同心相斥。